大美诗书画，笔墨中国风。大家好，欢迎收看诗书画，我是印海荣。如果说中国某座城市的美誉度和诗歌有着密切的联系，那让人首先想到的恐怕就是扬州了。在我国古代诗歌作品当中，扬州的形象频频出现，尤其是在唐代，更是诞生了不少佳作。比如说李白的《故人西辞黄鹤楼，烟花三月下扬州》，徐宁的《天下三分明月夜，二分无赖是扬州》。当然了，还有我们之前讲过的张祜的《十里长街市井联，月明桥上看神仙》。扬州就是这样一个神秘而美丽的地方，是一座秀丽繁华、充满诗意的城市，是一个赏花、赏月、赏美人的绝佳之地。说起扬州的女子啊，给人的感觉总是娇柔婀娜、温婉动人，多才多艺，风情万种。今天呢，我们就到杜牧的《寄扬州韩绰判官》这首诗中去感受一下扬州女子的魅力吧。《寄扬州韩绰判官》，唐·杜牧。青山隐隐，水迢迢，秋尽江南草未凋。二十四桥明月夜，玉人何处教吹箫。唐代诗人杜牧和扬州有着非常深的渊源，他一生呢多次来到扬州，或为官或游历，创作了大量关于扬州的诗篇。杜牧深爱扬州这座城市，即使是离开之后依然念念不忘。我们刚才朗读的这首《寄扬州韩绰判官》，就是杜牧在离开扬州之后怀念故友韩绰所写的。怀念故友实际上也是在怀念故地以及那种闲情雅致的生活。我们来看诗句，第一句，青山隐隐水迢迢，从大处落墨，青山蜿蜒隐于天际，绿水悠悠绵延不断。隐隐和迢迢这一对叠字也寓意诗人与故友之间隔着山遥水长的空间距离，表达诗人对故友和扬州的深切怀念。第二句，秋尽江南草未凋，诗人发挥想象，虽然已经过了深秋，想必江南的草木应该还没有凋落，风光依旧是那么秀美。诗人格外眷恋扬州的青山绿水，也越发怀念远在热闹繁华之地的故友了。后面两句，二十四桥明月夜，玉人何处教吹箫。江南啊，佳景无数，诗人记忆中最美的印象是在扬州月明桥上看美人。洁白朦胧的月光笼罩在二十四桥上，吹箫的美人披着银灰，如同洁白光润的玉人。悠扬的箫声飘散在江南微凉的秋夜，回荡在青山绿水之间。诗人表面上在调笑故人风流的生活，同时呢，也暗含着自己对扬州风光风情的无限向往。在水系发达的江南，桥是一种非常普通的建筑，但是在桥上赏月却是一种高级的精神娱乐活动。试想，如果没有一定的物质基础，怎么会有赏月这样的闲情逸致呢？如果赏月再配上箫和美人，那更是一种极致的精神享受了。诗人创造性地将桥、明月、箫、美人组合在一起，并赋予灵性和情感，从而产生一种神奇的魅力，让人心生荡漾。扬州的二十四桥也因为杜牧的这首诗的传唱而扬名天下，成为瘦西湖一道著名的景观和扬州的
城市富豪。这里特别值得一提的是，扬州女子温婉如水，蕙质兰心，多才多艺，自然吸引了很多多情的文人对扬州一见倾心。他们与当时文人墨客的交往是一种才子佳人式的结合，而杜牧诗中的玉人一词呢，则满足了后人对扬州女子所有美好的想象。大美诗书画，笔墨中国风。前面我们在杜牧《寄扬州韩绰判官》这首诗中感受了唐代扬州女子的魅力，那接下来呢，我们再到清代王肃的《梧桐仕女画》中来领略一下清代扬州女子的美吧。这幅《梧桐仕女》描绘的是一位貌美的女子站在梧桐树下，体态消瘦，削肩柳腰，长脸细目，樱唇一点，面容流露出淡淡的哀愁，似乎有满腹的心思。看到这位女子的形象，让人不禁联想到李清照“帘卷西风，人比黄花瘦”的词意，对画面的主人公产生一种怜香惜玉的感觉。这幅画兼工带写，写意部分主要体现在梧桐的叶子，是用侧锋画出来的，但是呢，重墨、淡墨、轻墨层次分明，这是兼工带写粗中有细的典型体现。从色彩上来说呢，这幅画设色清雅，反映出画家人如其名、文心素雅的审美追求。仕女画呀，在我国传统人物画中历史悠久，清代是仕女画家最多的一个时代，那王肃是其中比较杰出的一位，再加上他本身就是扬州人，所以他笔下的仕女形象将扬州女子的特点体现得淋漓尽致，体态纤柔，弱柳扶风，风露清愁。而且他的仕女画并非只追求形态美，而是更加追求人物的意态美，将那种清淡素雅、委婉含蓄、具有诗书气质的意态跃然纸上。赏花、赏月、赏美人，品诗、品画、品书香，诗人和画家都通过对扬州女子的细致刻画，反映出扬州的活色生香和繁华富足。尽管时隔千年，那种异彩流光，那种诗意流淌，依然焕发出摄人心魄的力量。